在我们开始来做翅膀。做翅膀呢，我们这个胆部啊，就剪成一个这样的形状就可以了，不要剪成这个弯弯的来，因为等一下我们最终还是要修剪的。然后把这里镀铬一下哈，留这样的一个口子在这里充脓。车这个时候啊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这是一对对车的哈，不要车到同一边去了。接着呢，我们在这个石样上哈，这块就是反面，这个是正面哈。那我用我们的石样，直接在上面画一下。这是水消底哈，画好之后啊，那就这样的哈，我们直接铺在上面。然后挨着这个线车一圈，这个机器呢调密一点哈。转弯的时候，车圆的时候，边抬压脚啊。OK 哈，那么另一个同样这样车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缝缝啊，注意了，那这个呢修的时候呢，这里面肯定就会有脓露出来了啊，注意一下哈，或者你呢，你可以去卫生间啊去修一下哈，把缝缝修到一个0.2。那么修到这个尖尖的地方呢，我们直接一剪刀剪到那个尖尖的边缘，但是呢，千万不要超过尖尖哈，超过尖尖这样翻出来的很容易烂。剪好之后呢，我们把这里翻过来哈，翻的时候就小心一点。先我们这样用指甲伸进去啊，把这里呢折进去。
然后呢，找一个螺丝刀或者筷子，把这个呢往里面，把这个角弄出来。刷好之后啊，那么这个转角的这里啊，你要稍微用力拉一下因为我们剪口不敢打得太靠近，太靠近了我们翻过来就烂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里给它压一个0.3的线0.3或者0.5都可以，压在这个冲浪，压在这个冲浪羽绒的上面。可以用个磁铁挡住这里看到这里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以这条外围线平行过来。后面可以用个尺子这样斜着。等下我们这样找的线呢，都要基本上是保持每条线差不多的。画下这样的斜线。压到这里线之后啊，我们这边呢，我们就直接从这里来压过来，这个转弯这个地方啊，压0.3，我们先把这个外围线全部压一下这个呢，我们压好了，压好之后把这里口子封起来。封好之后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用笔从这里呢，我们平行这样，把这个线车到我们这个斜线的位置。我们刚刚不是画了一条斜线嘛？然后呢，基本上是每条线它都是差不多大的。
用水削笔哈，这样点过来，我们就方便车哈。车线呢，尽量不要车太直了哈，可以带点弧形，更加有立体感。我们这两边哈测好了这个装饰线了，那么这个斜度啊，我们来测量一下这边，啊这边是啊要一样的，这边呢也是，找到我这个位置，那么这个长的这边这个位置呢可以调整，这每个型号这里都不一样哈，就是说看你自己审美这样行。那么第二个哈这样的斜线，你去量一下第一个。这个到这里的位置，这里到这里的位置，然后再画一下哈，测同样的。接着呢，我们来把这个模式贴啊，这里，那我做好了一个模式贴，就是上下有两块合起来，上下都是毛毛。这个模式贴的长度取决于你这个长度啊，我们首先可以稍微剪长一点，这个都是毛毛的，因为我们先车在带盖上的都是带刺的。我们首先毛毛哈、啊、都在外面，压个0.1的线，那么这个长度哈、啊、我们就呢啊这都是一对的，把这个夹进去。夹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再从这里压0.1的线，那么做好这样，这个角啊，我们稍微修复圆一点点，怕这个角啊太硬了会挂破衣服。好，搞定。然后啊，我们把这个啊放在这里，粘上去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个翅膀就做好了。那么这里呢，会有一些水削笔印，我们用烫斗冲一下。我们直接呢，像这个口袋都画了这个印记啊，我们用冲啊，不要烫哈，就只你看我根本就没有压上去，只是用这个冲针去冲一下，它就会消失的哈、啊，它遇到高温的时候就消失了。我并没有烫啊，
然后这个翅膀，我们直接冲一下哈。好了，那么这个呢就全部搞定了。记住，千万不要压着去烫啊，只是在这冲，用蒸汽冲一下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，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。I've been reading books of old, the legends and the myths, Achilles and his gold, Hercules and his gifts.